什么名字？尹浩宇、那你呢？徐千林。啊，你们俩不是同样是大班哦？对啊，同样。啊，为什么来这里？对呀、为什么？可是林浩宇的姐姐不是我们同班的。啊，你们来这边干嘛？露营？对啊。第一次哦，对啊你第一次哦？这里很好玩呢。喜欢不喜欢？喜欢。哦，我也见很多天我很多天露营了。真的哦，真的。我是第一次哎。啥？那你喜欢吗？喜欢。我也觉得蛮好的哈，是不是？嗯。这边有很多好玩的，你看对。那边还有这个。来溜滑梯吗？我喜欢。那你不喜欢溜滑梯？我很喜欢，懂吗？我就是喜欢溜滑梯。你眼睛好大。来了，换你了。这个好快哦，好酷哦！你有钩饵吗？还有一个啊还有一个。鸡毛，你要随便我的鸡毛。太夸张了啦！又来了。我要塞了。哎，怎么那么夸张，一下就钓到？太厉害了！你摸它尾巴。好了，来，你要自己钩饵哦。不要你帮我勾。那我要先，鱼在哪里？让我看一下，让我看一下，让我看一下，让我看一下。哦。哦，酷，好。开心吗？开心。哇，特写一下，特写一下。啊，这看起来很大只。对。这么一直钓得到啊，好厉害哦！这已经第4条了哈。你没敢钻吗？帮你排一下。嗯。要不要再再夹一些肉进去？可以啊。你怎么知道呢？不能玩沙哦，不能玩沙哦，把脸拉起来，动一下，拿下来。烫烫吗？很烫，慢慢来哦。Baby, can you make a wish for me?